我刚才说了，这三个教实际上是一回事，对不对？这个光这么说啊，你其实没有直观印象，你可是仨教嘛，是吧？但是你看看它的历史，你就知道他们这个关系了啊。我们简单来描述一下整个这个一神教历史啊，因为他们都信一个神嘛，是吧？而且只信一个神啊。那中国那个现在好多神，什么都是神的呀，这不成的，在他这就是这三个教都是信一个神的。我们刚才说这个亚伯拉罕，真有这个人吗？啊，真有的啊！这个人是在公元前2000年左右。中国是什么时候啊？相当于中国的商朝时候。这个时候啊，夏朝可能完了啊，商朝。这个亚伯拉罕呢，就带着他的族人到了这个约旦河的对岸去，啊，就是迦南那一带啊，现在叫巴勒斯坦。到这之后，那个当地的人呢，就把他们叫做从河那边渡过来的人，啊，这个就是希伯来这个词的意思，是渡过河来的人，是这样，说明他们也是迁移过去的。亚伯拉罕刚才我们说了，他的想知道他的详细情况，读圣经去啊，创世纪啊。后来这个希伯来人呢，这个地方迦南地方闹饥荒，就到这个埃及是去逃荒去了，逃到埃及去啊。圣经上记载说是给卖过去的啊，当成奴隶卖过去的啊。然后在埃及生活了好久。就诞生了，希伯来人里边的一个领袖叫摩西。摩西是在埃及出生的啊，他们在埃及一开始还不错，后来就被当成奴隶，当成什么那个就受迫害。后来摩西呢就带领着这个以色列人出埃及啊，这个事情也是读圣经可以查到它的详细情况啊，在西奈山。摩西就看见了耶和华，耶和华就给他颁发了那个十诫，啊，说这个实际上是通常认为这算作犹太教的开始，因为你正是有了那个经典了嘛，是吧？就有了那个法律了嘛，这样。回到迦南之后，又过了几百年吧，在公元前1028年的时候，扫罗建立了第一个王国，就是以色列王国啊。这个以色列什么意思知道吗？刚才说希伯来是过河来的人，这个以色列啊是，刚才说亚伯拉罕不是俩儿子嘛啊，那个以撒的儿子叫雅各啊，这雅各呢。有一天腿瘸了，你别问他说怎么回事，说我昨天晚上跟天使摔跤来着，是吧？受伤了，这腿受筋拉坏了，所以这以色列就是跟天使摔跤的人，是这意思啊。对，后来这个他们就管自己叫以色列了，是吧？以色列就是这个意思，跟天使摔跤的人啊，而且。说这个把筋拉伤了以后，这个以色列人在杀牛杀羊的时候呢，要先把那个筋挑断，把那个牛羊筋挑断，所以这个教又叫做挑筋教，啊，知道吧？就是这个原因。好，这个扫罗建立以色列王国，扫罗很厉害的，扫罗王，扫罗死了之后。他俩儿子，一个儿子是阵亡了啊，另外一个儿子是不负众望，所以就没当成王。是谁当的？谁继承的？是扫罗啊，大卫王。要记住这个啊，大卫王是继扫罗，不过大卫不是他儿子啊，大卫王。说好，到了930年，分裂了，分裂成一个叫以色列国，一个叫犹大国。犹大国实际上还是那个地方啊，以地方为分成两个国家，这一分裂就麻烦了，就很容易被外族入侵了。到公元前722年，
这个以色列国先被亚述国给灭了，所有的以色列国国民也是驱逐出境，然后都给他弄到亚述那去，然后也都散了。以后就历史上就见不到这支以色列人到底是怎么回事，也许被同化了，也许被杀了，反正不知道了啊。这是。那这个犹大国还坚持着，但是到了公元前586年，犹大国被巴比伦所灭，也是把这些人全部就是能工巧匠了，全部给他抓起来，就到了巴比伦，到那儿去修宫殿去，修什么去，是这样。所以这一波人呢，就叫做巴比伦之囚犯，他们全部是带着脚镣去的，干活也是带着脚镣的，叫巴比伦囚犯。583年的时候，我这要插一句，这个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还是相当重要的，在这个中东地区啊，有一个国叫米迪王国啊，这里边有一个人叫做索罗亚斯德，这个人是在这一年去世的，他哪年诞生的不知道啊，这样，这年去世，这个人创立的是什么呢？拜火教。他也是受到神的，也是在30岁的还是40岁，然后受到神的启示，哎，说你这个是怎么创的世，然后是哪个神是怎么回事，哪个神怎么回事，哎，他就创了这么一套教，这叫拜火教啊。这个拜火教呢，一开始也是民间传了啊，后来这个米迪王国的一个宰相娶了这个索罗亚斯德的女儿，哎，就成了亲戚了嘛，就把他推荐给这国王去，这国王就听了他传的教之后，哎呦，非常感兴趣，就开始从官方来推广啊，这就变成一个国教啊，这样。那这个教呢，在中国也传到了，在中国叫什么呢？这字念什么？敖，鸟的敖是吧？很像是吧？这个字读仙，就是神仙。我们说神仙仙嘛，是吧？就这个字啊，这个仙。这个字很容易写错。很容易写错，对。是啊，是个仙，不是一妖啊。这个字，这个仙教呢，传到或者拜火教呢，传到中国来。你查中国的这个历史书里边，都说是从南北朝时候传入中国的，因为是从南北朝才有这个记载啊。但是肯定不是南北朝了，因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字儿，在《说文解字》里边就有这个字儿。《说文解字》是汉朝的时候啊，那个许慎解释这个字儿，说是胡神也，胡人的神，从事从天，你看这个从事天生。啊，这不是，这边不是那个妖啊，不是妖啊，是天，天是不还是天？天，这样，所以这就证明什么？如果许慎就有这个字儿的时候，而且编这个字儿就是胡神也，那肯定那会儿早就有这个教了。拜火教，为什么要提一下这拜火教呢？拜火教是虽然都在中东那一地区，但是它跟那个犹太教那个一神教是相反的，它是2个神。明教那时候吧。对。那个摩尼教也是他啊，也是从他分出来的，明教、摩尼教都是从他分出来的。他是2个神，这个一个神是正义之神、光明之神，这个神呢叫做马自达。我们现在开那个车，这马自达那车就是这个教的那个神。那他还有一个恶神，这2个神啊相互斗，才我们为什么看到世界上有善有恶呢？就是因为有2神啊，所以它才有这样。那这个解释得通啊，这比那一神，这个很显然是针对那一神教来的啊，这样。阿哈伊也是那时候，是吧？啊。583年，这个人去世，到了551年，中国孔子诞生。
啊，所以我看历史啊，我都是以这个为界限。这个因为有了孔子之后，我们才感觉中国这个历史啊，我是认为孔子之后中国的历史就很简单了。但是孔子之前，我是觉得非常着迷，其实非常让我着迷。孔子之后的历史，我觉得太，因为就跟现代史一样，是吧？所以我通常是以这个为线来看，因为这个跟孔子没关系啊，但是我把它作为一个坐标。孔子诞生的第2年，刚才我们看那个图的时候啊，你看我刚才说阿拉伯半岛那边是伊朗嘛，伊朗就叫波斯了，是吧？但那会儿还不叫波斯，是这一年才建立的波斯帝国，是这个人居鲁士2世建立波斯帝国，他把中东那个差不多都平定了，包括巴比伦也都平定了啊，建立波斯帝国。当然，建立波斯帝国之后，这个小国啊，也归了波斯帝国了。而这个居鲁士，他妈就是这个米底王国的人，也就是他把他姥姥那个国给灭了，然后建立波斯帝国。当然，也就把这个拜火教也一块儿拿过来作为波斯帝国的国教。这个居鲁士2世呢，不是他建的这个波斯帝国，那怎么是2世呢？那1世是谁呀？1世是他爷爷。这个很逗，因为什么呢？就很像中国，你看那个曹丕称帝是吧？先把曹操封成什么皇帝了？其实曹操没称帝，对吧？他这也是，我不算开国的，我爷爷算，是吧？好。居鲁士2世在公元前539年攻占了巴比伦。刚才我们说犹太人被这个俘虏到巴比伦去了，对吧？而居鲁士就解放了这一批犹太人，释放了这些巴比伦之囚，并且颁发了一个重要的文书，叫做居鲁士文书。这个文书现在这个历史上并不记得很确切啊，没有因为那什么，后来这个文书真给发掘出来了。我们看这个，这是一块什么圆柱，泥做的啊，圆柱，这上面就是用那个楔形文字刻的，这个圆柱就叫做居鲁士圆柱，现在在大英博物馆里边珍藏，有一点破损，不过不碍事儿，上面的文字全部都破译，都能读懂。说的是什么事儿？就是宣布解放这些被巴比伦、被什么还有别的国家啊，这个你们不义的战争，你把人家这个东西作为奴隶了啊，全部解放。而且最重要一点是，宣布每一个种族的人都有权再改信他们原来那个信仰，不容易吧？这个。就是这是明文规定的，在这里边，所以很多人把这个作为说世界第一个人权宣言啊，我倒是觉得也不过分。这个大宪章里边是我们现在看经典里边，大宪章第一次规定了说人有宗教信仰自由，但实际上在这之前就有过一个这样的法典，就是这个居鲁士原著啊，这个很重要。只不过呢，昙花一现，在历史上昙花一现，要不是发掘出这个来，大家都不知道有这个东西啊。这个比起中国的那个传统可就差远了。因为这个人有宗教信仰自由，这在中国是非常普遍的一个常识性的东西。在《论语》里边记载，叫做周朝建朝之后，兴灭国，继绝嗣，对吧？什么叫兴灭国，继绝嗣啊？以前被灭掉那些国家全部恢复起来。你看那个夏完了之后，不是那个商灭了夏之后也没有斩尽杀绝，它还是一个小国，啊，商那个周把商灭了之后，也还是又把它分成宋国嘛，对吧？那个夏朝的那个就变成杞国嘛，这样，说你不要把它那个香火给断掉，哎，这是中国人的传统。
但是在西方是很稀奇的这个理念啊，这个在中国不算什么，但是这个，所以这个人在西方历史上非常有名。这是他的墓，这个墓还完好无损啊，在伊朗的帕萨尔加德这个地方，这个墓，据说里边是空的啊，那个肯定尸体肯定不在了。而且我说这墓你埋到地下呀，你搞这么高，你是这样玩意儿，这盗墓的不是就是随便盗了吗？对吧？你看他们这弄的，这是这个基鲁斯墓。离伊斯兰那个还早着呢啊，咱们继续往下说。好，演示。对，这个解放了巴比伦那个之后，那个犹太人呢又重建圣殿。这个扫罗的时候已经建好圣殿，在那个第二次又把圣殿建起来。可是到了332年，这个希腊北部的一个马其顿国出了一个亚历山大大帝，哎呀，又横扫整个这个欧亚大陆，占领了巴勒斯坦地区，哎，又被灭了。而且这就是我们对照刚才说那个居鲁士那个文书，你就知道了。这个马其顿啊，他占领了这个地方之后，他就逼着他们改信仰，说你那个圣殿不要祭祀你那个耶和华了，要改成祭祀谁的？宙斯，希腊的这个神。这不许在这里边要改成供奉宙斯的庙，啊，说这个犹太人是绝对不干的，犹太人就举行了起义，叫做马卡比起义，哎，成功建立了这个马卡比王朝，又独立了，这样。亚历山大大家可能也很熟悉，他的老师是谁知道吗？亚历山大，不是？对，亚里士多德。亚里士多德就是亚历山大的老师，所以亚历山大在这个征战的过程中啊，他还肩负着替他老师要做一些科学考证啊，这个地理探险呐，什么等等的，他还要去派人把那个里海啊、这死海啊，这个说到底是海还是湖啊，什么他去探测一番啊。不过在宗教上一点都不宽容，对吧？好。犹太人又一次建立了自己的王朝，好景不长，到了公元前63年，哎，又被罗马帝国灭了。这时候就离我们的公元很近了。耶稣到底哪年诞生的？没有确切的说法，通常说是在公元前约2年啊，也有说公元后4年的，反正就大概这时间。刚才我介绍一下，耶稣实际上他是想改革犹太教，啊。那这些犹太人呢，就肯定不能容他嘛。现在是罗马的殖民地，那么法律都在他们手里，那么干脆就借罗马人之手，就诬陷耶稣要谋反，结果被那当时的罗马派到那里的总督叫希律啊，给杀掉，钉在十字架上杀掉。那这时候。这个耶稣的那12个门徒就开始进入了这个艰难的这个早期初创的时候。那这个是这段历史我详细研究过，我觉着很有启发。这个12门徒里边都是犹太人啊，但是有一个人起到了关键性作用，不是这12门徒里边的，就是那个保罗。原来叫扫罗，扫罗呢是负责捉拿这些人的，捉拿这些。前面讲的扫罗不是一个人。不是一个人，不是一个人，那是扫罗应该是所罗门。不，所罗门是大卫的儿子，叫所罗门啊，大卫的儿子。对。但这个保罗当时叫扫罗，去负责捉拿他们。哎，在路上突然看见耶稣了，啊。就是耶稣给他显现之后，他就改信了那个耶稣，他就从
去捉拿这些人呢，就变成了哎，咱们变成一头的了。但是那12个人可看不起他，说你算什么，是吧？你是第13个门徒啊，你见过耶稣吗？你有啥？对，我们都是跟着他的，对啊。保罗跟他们意见非常不一致。保罗说：“咱别这么整了，因为啥？咱国都没有了嘛，这个你看这都灭了嘛，咱干脆这样，往欧洲那边去传，不要在犹太人里边传。”那12个人都不同意啊，说只能是在犹太人那传，这是咱们这个法律规定的啊。保罗就一个人往这个西传，结果保罗成功。如果没有保罗，往地中海传是吗？对，就是往罗马传嘛啊。如果没有保罗，就不会有现在的基督教啊。按照那12个人的那个越多越小，所以这就是说，我们现在这个搞儒学啊，我现在搞儒学这个，不要在中国人里边把眼光仅限在中国人这个圈子里，一定要向西人这个圈子里边去宣讲，这才是正路。你从保罗那个当时做法，你就能知道这个东西，你这个东西如果是普世的话，你只能这样做啊。这是怎么还没到那个伊斯兰？人家伊斯兰早着呢啊！伊斯兰不来了。到了公元135年，罗马帝国也让他们说不许信一神论，因为罗马有多神论，罗马很多神的，对吧？哎，这个犹太人非常坚定，我就信这一个神。后来就开始大量的谁信杀谁，就大量屠杀150万，这才多少人？而且剩下的遣散世界各地。那个他们建起来那个圣殿又一次被拆毁。现在只剩下了一堵墙，就是那个哭墙，在耶路撒冷现在那一墙还有，现在犹太人回去只有这个墙了，面那个墙哭，是吧？哭墙，又一次被拆毁。遣散世界各地的这个犹太人里边啊，有一支也来到中国，在哪呢？开封，一直到现在这一支还有，都还有。不作为回教是吧？哎，没有。如果这作为回教就好了，知道吧？这支已经完全汉化了，不是逼着他们汉化的啊，这个不是那个啊，自然汉化的。现在你看，这是在民国13年拍的一张照片，是吧？开封犹太国人，撮影就是摄影了啊，这样，你看，你一看每一个人那个样，从长相从什么，他们那个信仰也慢慢都没了。为啥呢？因为一到中国来，中国人是很宽容的，你知道吗？那个皇帝亲自赐姓，说就赐给他们说，哎呀，挺好，你们来吧啊，说就在这儿那个安居乐业吧。然后说你们是信什么呢？说我们信那个以色列，叫什么以色列。皇帝听明白什么？那这么着吧，你们就叫以色列吧。以色列就是以色列，就是以色列啊，没听明白说的什么。对，这个族呢，也出了很多名人，他们一来就因为中国人对他们很好，他们完全没有背井离乡的感觉，从这个中国人要参加科举考试，他们也参加科举考试，而且有好多人考上的啊，在朝廷做官什么都有啊，历代都有啊。现在还有吗？这些人有，认识吧？演员。蒋文丽就是开封的犹太人，有一点犹太这个，你要细看可能还能看出这样子，但是实际上就不说，你根本不知道，这跟汉人一样，是吧？这说明什么？这就是说明中国人啊，对这个宗教信仰这个问题是太开放、太宽容啊！这我为什么要插这么一段呢？大家可以对比一下。你刚才说他们是回教是吧？啊。一开始以为他们跟那回教一样，因为他们那个信仰是一样的啊，都信的那个神，而且那个都不吃猪肉是吧？
都要行割礼啊，都一样。因为原来有同学是这样，从开封过来就是这样，姓贾。哦，是吧？啊，他说他是回民，他说实际我们是以色列人，我们不是回民。哦，你看就是说这话。对，一般人都认为他们是回民。可是，在定那个少数民族的时候，就要给他们定成回民。人家说我们不是回民，不能，我们是以色列族，你知道吗？当时是以色列族，但是定那少数民族的时候，最后是选了56个族，是吧？要不要加这以色列族？当时中国政府说不能加，说为啥呢？因为当时以色列是美帝国主义支持成立的嘛。我们要站在第三世界这个巴勒斯坦人民这边一边，所以不能加这个族，所以这是由于政治原因不加这个族。差点在哈尔滨建国。哈尔滨还长江那个就是这个长江三角洲一带，当时说给他们在那儿建的，对呀。这个对他们影响很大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咱们有一个民族优惠政策嘛，比方说高考可以加分的。然后计划生育，你可以多生孩子的。可是由于他们没有这个以色列族，他们自己又不认为自己是那个回族，所以他们那个民族，你在户口本上看，他都是汉族。所以这是什么待遇也没享受到，是吧？还有一个族，也是由于政治原因没有加进去，就是日本族。哎呀，你知道日本侵华的时候，大量的人的遗孤留在中国。后来遣送了一些回去，不是遣送啊，就是回去，但是留下来还是居多。那些人是正儿八经的日本人，有的都是第一代的啊，日本人啊。然后定这个民族的时候，人家也不想说回去我怎么生活啊？回去很多人不回去的，啊，好说要不要建个日本族？不成，日本帝国主义哪能在我们这个56个民族里边弄一个日本族？哎，这个也没建。说那些人现在也都是写汉族。但其他都不是啊，咱这个民族政策是有问题的。他是什么族，你就跟他写了什么族，不就完了吗？美国人呢？美国族。美国没这个，美国有好多混族。刚讲到这儿了啊，这个，好，到公元313年的时候，有一个重大的转机，就是君士坦丁大帝认可了基督教，自己先信了基督教了，后来他的下一任又把它弄成国教。哎，这就翻身了啊！这样，从善如流，这叫。对，然后公元325年，这个事儿，我为什么把它写在这儿？这个很重要，召开了一个尼西亚公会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在这个会上，当时还没圣经啊，那还没有一个定版本的圣经，各个教会都是自己传的，确定了这个圣经到底用哪个版本，啊，是在这个确定的。我们现在看到圣经是在这个会议上确定的，而且当时一个难题，为什么要开这次会议啊？就是这个难题，咱不是一神论吗？那耶和华是神，那耶稣算什么？哎，也不知道谁出了主意，3位一体解决了这个问题，对吧？哎，是不是？所以犹太人管耶稣叫老师。对。然后，但是到了公元498年就出问题了，就是刚才说那个这个。圣灵这个到底是出自父还是出自子？就是因为那个和子这俩字儿，啊，意见分歧，东正教分离了。那到了公元6世纪，欧洲进入中世纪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才讲到正题儿啊。公元610年，穆罕默德创立伊斯兰教，这是他在他40岁的时候才创立的。穆罕默德40岁之前的事情知道并不多，在圣经里边这个很少提他以前的事情，是吧？这样都是在他这。那穆罕默德这个人，他没见过他父亲，他出生之前的父亲就去世了，对，遗父子。然后他母亲带着他到6岁，他母亲也去世了，很苦的。然后母亲去世之后呢？就他爷爷带着他，跟他爷爷，然后他爷爷去世之后，就他叔叔带着他，这样，他从小是没读过书，文盲，12岁就开始随着这些驼队去到处做生意去，这样就开始这个。
到25岁的时候，他去到一家打工去，这是一个富商，到这一家去给他经营这个驼队啊什么这些东西啊。这一家这个主人去世了，剩下一个女儿，不是女儿，富双，就是这个富双，当时是他25岁，这个富太太呢，就是死了老公这个呢，是40岁。就看着这个穆罕默德啊，又非常的能干，就嫁给他了。这个穆罕默德可就不一样了，嫁给了一个富双，是吧？娶了一个富双作为妻子，就这个从人生包括从事业有了转机。穆罕默德在他平时呢，在这经商的过程中呢，那肯定要接触到伊斯兰教，不是这个犹太教和基督教嘛啊，因为这是610年啊，刚才我们说那个基督教都已经成国教了啊，在那边是吧？这成国教，而且都分裂了啊，都已经很晚了，所以他的那些去接触的人啊，做生意的那些人，那里面有很多人给他传教，给他讲经等等，两边的经他都听过啊，都学习过，虽然是文盲啊这样。到了他40岁的那一年，他突然就接到了真主安拉给他的信息。真主安拉派了一个天使，叫吉布利里。他呢他平时呢他就在一个山洞里边去打坐去。他那一天他就突然就听到这个吉布利里跟他讲，手里拿着一个东西说念。他说我不认字儿啊，我怎么念？那你也得念啊！你给我把它念出来啊！等，说我念一句，你就跟着念一句。这个吉布利就念啊，这是真主安拉啊给你的信息，要让你作为安拉在人间的使者啊！我以后安拉再有什么信息，我要通过这个天使传给你，你要传给人类，这样。他很害怕。他这一天之后，他回去之后，他犹豫不决。他说：“这事儿我该不该跟别人讲？然后跟别人讲，人家不该说我是精神病嘛，对吧？”这个他第一个讲的就是他那个太太，富太太，哈哈，这个他这个太太叫做这个名字我忘了。他太太说：“我信，说我反正信。”你说这个啊，你信你就大胆的，你就按照那个真主的这话你就传吧啊。第一个信的就是他。说这是世界上第一个穆斯林，这第一个信的就是他太太啊。好，他就开始在周围，先在本族内，他的这些叔叔啊、什么大伯啊这些兄弟姐妹这些里边传，大家一听他说，我信，大家都说我信，跟你就传。而且这个就慢慢这个圈子就很大，跟传销一样。哎，对，就是你先瞧你这话说的，不，这个传到了当时这个他当时就在麦加啊，麦加是个非常繁华的地方。麦加这地方信奉的当时的那个教也是多神教，那个现在那个天房就是现在那个禁寺，就在那个就在麦加嘛，是吧？科尔白大黑石头。科尔白对，那个里边好多个像，什么神像都有啊。然后穆罕默德这个说的呢，其实就是一个神了，就是真主安拉了啊。然后这边人就说不成，你这个是邪教啊，就要打压他，他们也是要先要杀害他嘛，他就跑到了哪儿呢？跑到了麦地那。和他带着信他的人跑到麦地那之后，想怎么办？他先跟这个麦地那当地的这几个部族传，这一步他说，我信啊，信之后说好，那咱们这样，咱们得想办法
杀回去。从这里开始，穆罕默德就正式起兵啊，就开始以武力开始跟这个麦加这边的开始对抗。先是袭击他的商队了，因为他们不是都是做生意的嘛，以少胜多，越来越大，战果越来越猛，最后把麦加全部拿下。拿下之后，这个趁势就开始在阿拉伯半岛开始发展。在这个圣训和这个古兰经里边都有记载，就是怎么打的啊，哪一仗怎么打，哪一仗怎么打啊。他们怎么让这些人信呢？他也不是说你不信我杀了你，不是这样的啊。他我们说一说他就是这个恐怖主义嘛，其实不是那样。他是怎么着？他要区分的，首先就是说，信犹太教和基督教的这个算一种，这叫做有经者。哎，他们现在只是说信的跟着不完全一样，是吧？对，这个是一类人。然后是完全不信的，或者信那个一神论的那个，不是信多神的那个，那是一类啊。这个区别对待的。也不是说你非信不可，如果有情解的你不改也可以啊，也可以。对其他的那个不改那个呢，他可以用什么办法呢？就是用经济的手段。交税，而信了伊斯兰免税，这招，那大家一想这个好，我还是信吧，是吧？对，很多人就信了。所以这是他的一个，其实他是靠经济手段，不是说真的说不信我就杀你，不是这样。好，但是穆罕默德从他开始传教的只有22年的时间，那这时候已经。非常的那个庞大了，这个啊，穆罕默德生前做了一次朝觐，那次叫辞朝啊，朝觐之后去世的，所以这个朝觐是那次把它这个固定下来的，怎么个朝法是吧？这样是因为穆罕默德亲自去做过一次啊，里边的神像全部都砸了，里边现在什么？里边还有圣母玛利亚抱着耶稣的那个像都有。也都给打了啊！好，穆罕默德去世之后，进入了叫做正统哈里发时期，就是他的继承人啊，不能再叫使者了，因为穆罕默德呢是最后一个使者，不能再有使者了，就通叫哈里发，其实就是使者的继承人嘛，这样啊。那么一开始是采用民主选举的这个办法。来做啊，就是第一个呢，是他的一个战友啊，然后第二个也都是他的战友，而且那两个战友还都把女儿许配给了这个穆罕默德啊，这还算他的老丈人呢。辈分大。对，一直到第4位的时候，第4位就是阿里，这个阿里是穆罕默德的堂弟。娶了穆罕默德的女儿为妻，这个辈儿又差了，是吧？就是大家不要以中国人的那个伦理观念来想这个事情啊，这东西完全没办法统一的啊，我跟你说，是吧？这为什么要讲这个宗教宽容呢？就是这个，你觉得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在这儿都是很正常的事情，是吧？这个没办法，是吧？好，所以这个阿里呢就觉着这个不应该民主选举。还得有穆罕默德血统的人来做这个哈里发啊，但是那一波的就不同意，他这个在这个继承人这个选举机制上产生了重大分歧。后来这个阿里就被暗杀了，就被那一派的就给暗杀了。暗杀之后，这一派的就成立了这个什叶派，就是阿里这一派的就成立什叶派，而另外一派呢就叫做逊尼派。这两派是这么来的，这他妈从661年就开始分了。这个什叶派到目前为止还是穆罕默德血亲才能够继续做啊，然后另外一派是选举，后来他们有别的办法产生的啊，这样。那从这之后再往下数就很接近我们的现代史了，所以我们就不去管它了，就是这个一神教历史就这样。